相信大家都和熊约一样听过，有冰球的地方就有打架这句话吧。冰球赛场向来荷尔蒙十足，极接近武侠里的江湖，激情四溢的暴力美学，爆棚的肾上腺素，似乎都成全着那一场又一场的打架盛宴。在快节奏和强身体对抗之下，有着很强的观赏性，这些年来也逐渐变成了备受瞩目的体育竞赛项目。同时让很多球迷为之疯狂的不仅仅只是精彩的赛事，更重要的是它奇葩的规则。根据相关报道显示，有些冰球专业联赛是允许打架的，也因此有最野蛮比赛的称号。冰球运动是以冰刀和冰球杆为工具，在冰上进行的一种相互对抗的集体性竞技运动，由男子和女子两个小项组成，在国际体育分类学上属独立的冬季运动项目。那么为什么会冰球运动允许合法打架呢？熊约和大家一样，都对这个冰球比赛合法打架万分好奇。冰球运动中的打架和我们理解的那种是有所不同的，冰球比赛的惩罚是双方打架分出胜负后才做出的，而且打架有着非常严格的规则，如果违反那就等着铁窗泪吧。那么到底是什么严苛的规则，熊约给你揭秘。首先，冰球打架只能肉搏，不允许打架球员拿着球杆脚踩冰刀相互攻击。想要在比赛中合法打架，身上的护具以及各种伤害性较大的物品必须脱掉，只能单纯靠自己的拳头打。而且比赛中运动员只能用肩胸臀冲撞对方控球队员，不得滑行三步以上或跳起来进行冲撞，也不得从背后或距离界墙三米以内向界墙方向猛烈冲撞，否则就是非法冲撞。凡是非法冲撞者，裁判员将视情节对他进行2分钟小罚或者5分钟大罚及附加10分钟违例，严重者将被判罚为严重违例或者取消比赛资格。看起来冰球的打架还是挺讲究的，但毕竟是在赛场上打架，万一把人给打不起来，裁判也不管吗？这倒是不会，一般一方被打倒在地上起不来，裁判会制止把双方拉开。而且因为这个规则，每个队都有专门的人才，是专门负责打架的，被称为行刑人。他们除了打架还负责保护得分球员。不过在冬奥赛场上打架是不被允许的，奥运会冰球严禁打架，冰球打架一直是奥运的一道高压线。所以和熊约一样担心奥运会上打架，我们运动员受伤的朋友可以放心了。本期视频结束，欢迎在熊约的评论区留言哦。